那个是你的生活，说你不开心，是哪样？嗯。当时我是防护团员，天天要跟防护局的人汇报，哪些遭炸了，今天炸了，死了好多人。你别说啊，1938年2月18日，九架飞机轰炸广阳坝，江北县一带。就是5月30日，轰炸市区这个。最严重了，45架日机。有米吃哦，没钱买，吃哪一个？那个青菜呀、啊，你晓得那个青菜嘛？青菜那个苦味最大了，青菜，对不对？那些弟弟妹妹都吃那个青菜呀，要吃几大碗才饿了。有几块米嘛，点点米在头的，把我的弟弟妹妹都找来啊，没钱找钱来吃饭呐、啊，都是两个，都是我两个弟弟妹妹，两个弟弟妹妹都托吃了，经常经常心转来眼里就这个样，关系都不远了。